大家好，我是爱信维修师。那么这节课呢，我们将手机的专用元器件以及集成电路简单的向大家介绍一下。首先是晶振，那么手机中的晶振又叫晶体振荡器，是电子设备的时间指挥官，通过提供高精度的时钟信号，确保各模块协同工作。其次是 ESD 防护元件，ESD 的意思就是静电释放。静电在日常生活中可以说无处不在，人的身体和周围环境带有很高的静电电压，几千伏甚至几万伏，平时可能体会不到。人走过花间地毯时所产生的静电电压大概为35000伏，那么翻阅塑料说明书时所产生的静电大约有7000伏。对于一些敏感的仪器来讲，这个电压可能会是致命的危害。ESD 防护元件之一是压敏电阻，压敏电阻的外形像电容颜色的电阻。那么它的原理是，当电压正常时，电流会通过用电器，而压敏电阻是不导通的。当电压过高时，压敏电阻的内阻会急剧下降，并迅速导通，那么电流就通过压敏电阻流走了，从而保护了用电器。那么另一个就是 TVS 管。TVS 管与稳压二极管相似，包括它的原理也是相似的。具体的可以看上一节课，我这里就不做过多的介绍了。那么关于集成电路，其实就是我们常说的芯片，它是将晶体管、二极管、电阻、电容和电感等元器件及部件互连在一起的元件。那么我在这里的话，就简单的介绍一下集成电路的封装。首先是 SOP 封装。这种封装的特点呢是引脚均分布在两侧。那么早期的手机呢，电子开关、电源电路、功放电路等用的都是这种封装。QFP 是四侧有引脚的扁平封装。那么它的材料有陶瓷、金属和塑料三种。以前的手机中呢，中频电路、DSP 电路、音频电路以及电源电路都会采用这种封装。QFN 是一种无引脚封装，由于没有引脚，那么贴装占有面积就比 QFP 小，高度也比 QFP 低。那么这种封装的材料一般为陶瓷和塑料两种。现在手机中的芯片大部分用的都是这种 BGA 封装。BGA 的全名叫做球山阵列封装。那么手机中的 CPU、存储器、DSP 电路、音频电路等等用的基本上都是 BGA 封装。那么除了刚才我们介绍的封装以外，还有 CSP 封装、LGA 封装以及 WLCSP 封装。那么这三个封装的话，我们就不做详细的介绍了。那么关于手机元器件的知识呢，我们经过简单的介绍，到这里就讲完了。那么至于这些手机元器件是如何工作的呢？我们将在下一章手机的电路基础知识中进行详细的讲解。那么今天的课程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能够多多点赞支持，谢谢大家。